2月26号，武汉市目前唯一一家由中医医疗团队整建制接管的方舱医院江夏方舱医院迎来首批23名新冠肺炎患者康复出院。据悉，这里主要采取中西医结合，以中医为主的方式治疗病患。武汉江夏方舱医院院长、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医院院长刘清泉表示，疫病治疗讲究身心同治，针对身体疾病，中医可使用汤药、中成药等治疗，针对心理疾病，则可通过经络拍打、耳穴疗法、八段锦、太极拳等，让患者放松身心。他指出，对于轻症病人，心态治疗至关重要，这是中医的优势所在。从前期治疗也可以看出，中医对轻症治疗有效果。因为这一次突然的疫情爆发，导致人的心理的变化也是很重要的。刚才我来讲吧，一个是病，一个是心。病是肺炎，心是什么？心情的打击剂。我们治疗过程中既要治病，又要调整在心态里面。所以说，病心身同时来调整，这是中医的优势和特点。就是，当然在这里面呢，我们通过这一次的过程中，让我们的出院病人呢，在整个住院的过程中，在长的过程中呢，也学会优良的卫生生活习惯。胡女士是出院患者之一，她之前在隔离点隔离期间被确诊为新冠肺炎患者，当时心里很紧张，于2月15号转入这里的方舱医院。她介绍，入院之后，医护人员一直鼓励她，给她信心，战胜病毒。当时确诊的时候心里很怕的，然后就是说来了这里之后，那医生护士们叫我们加群嘛，一直给我们鼓励嘛，就是说叫我们不要担心，就是说一定会竭尽全力治好我们，就是说我们会看见，特别感谢他们。然后呢，就是说我们的每天就是喝中药嘛，就是纯粹的喝中药，每天在这里的人也不会无聊，我们上午会做操啊，打八段锦啊，然后做一些太极那些东西。据介绍，23名患者出院后，还将到政府指定场所进行为期14天的康复隔离和医学观察。江夏方舱医院根据每位患者病情，为他们调配了足够服用2周的中药制剂，以促进出院后的康复治疗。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